哎呀妈呀，13腰啊！哎。
一抓一个。春天来了，万物复苏，动物繁殖的季节。奶茶都被我妈妈喝完了。别担心，我上支付宝搜快乐的番薯，只使原烤奶，只要8块钱。帮我抄底，抄你谁呀？气我头！下次买鱼之前记得上支付宝搜一下好货优惠。你看我儿子给我买的最新款溜冰鞋，你有吗？臭小子，妈妈给他妈妈买溜冰鞋的，我也要。妈，等一下。气球爆炸之前，没看到溜冰鞋你就完了。老板，借你的切割机用一下。
你要的溜冰鞋，今天它来了！采用非主流疝气大灯、复古啪啪鞋带设计，5轮驱动，抓地力极强，0-100加速一身汗，让你回头率倍儿高。妈妈，你看伟哥给我做了5轮溜冰鞋，你有吗？哇！你看鬼给解说妈妈做的溜冰鞋多棒，这个给我买的。妈，我可以解释。老人家喝什么可乐？喝枸杞茶，养生。妈，你是多喝可乐，谁也放屁。我一直在打游戏。还说明喝？你有什么证件？儿子，你听我解释。你看我杀不杀你就完了。儿子。去网吧！哦，小哥，我想上网吧当玩家。别跑！
扎不扎你就完了。欢迎光临咖啡网吧。烦死了，又逼我相亲。兄弟，你别着急，上最近给我的爱的 APP 试试，上面。给我回家！把我的手机都摔坏了。臭
小子，你这新手机得5、6千吧？哪用啊？这是我在转转买的2手苹果12 Pro Max， 只要3800，比新机便宜2000多呢。你看这成色多好啊！而且转转是一个官方验2手品牌，每台手机都经过这么多检测，特别靠谱。上面的2手平板电脑也很不错，全部保修1年了。买2手就得买官方验过的。那你也帮我买一台？妈，你要我出去，我就帮你买。你想得美！看你还怎么出去？是那夜空中最美的星星，照亮我一路前行。你是我生命中最美的相遇，你有岸头便是晴天。是那夜空中最美的臭小子，我一没妈妈吃了，再去帮我买一个。妈，知道了。界面下进入钱包，点放新件，点击激活额度后，根据要求进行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发了通知还上就行了。也可以点击评论区查看详情，你试试。